我是银婷，黄金线维修站正式开张，今天实车来到现场，而且引擎盖已经打开来了，因为我们维修特辑直接把实车拿到现场修理给你看。以前我们常常讲五油三水啊，拿几个零件就想要把大家教懂，有点难呢。今天直接现场操作，而且呢，除了五油三水之外，还有包括4代、2滤，这些都非常重要。今天专家一次教大家搞懂。加入讨论好朋友有汽机的达人张乃婷，银婷好，大家好。还有这个汽车维修专家梅修文，银婷好，大家好。汽车媒体总编辑叶明德，银婷好，大家好。还有汽车达人庞德，银婷好，大家好。哎呦，你们地球黄金线讲那么多啊，五油三水，每次都只是看小零件。今天呢，好好的总体检一下哦。其实车子哦，很多东西我们都要好好来具体了解一下哦，包括了机油啊，然后变速箱油啊、刹车油啊、方向机油，又归大堆的。这只是油的部分呢，还有一汽油、轮胎、2滤哦，三水4代，真的是要搞懂东西有够多的。所以呢，今天实车直接进入我们摄影棚里面，我们直接来到现场来看。庞德哥已经 stand by 了，引擎盖打开，我们先搞懂油的部分。油的部分好像什么变速箱油啊，这些通通平常时都是要检查的，对不对？是啊，银婷这说起来就有趣了哈。哦，你看今天这部车一看就知道不是庞德自己开的车嘛。是。对，前天跟一个不是女朋友，女性朋友在聊天的时候，庞德哥啊，我看到你那个宣导短片啊，那五油三水的啊。我说对啊，那你有没有检查五油三水啊？引擎盖我们打开过，引擎盖是前面那一片，后面那一片啊。后面不是后车厢。银婷，因为你已经这个车界女神太久，你已经很内行，一般女生还真的不是很清楚。引擎盖在前面，不知道。对，我今天把这一部呢最多女生开的这个 March 搞来了，来跟大家检查一下。好，第一个大家最清楚的就是什么？机油嘛。来，银婷我们看一下啊，这里面哇。哦，好多哦！你看，又有这个灰色的哦，浅蓝色的，橘色的，哇，红色的，好多扭扣，对不对？哦，但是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哈，通常呢，你要看机油的话呢，通常以橘色的钮居多。橘色的钮。对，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哦。厂牌都是橘色，是不是？绝大多数，不然都100%，绝大多数啊，甚至有一些比较新款的车子哦。连油尺都没有对啊，它是电脑计算，仪表板里面按东按西的哈。但是呢，一些绝大多数车台是有油尺啦。有的话你看哦，这个要近看哈。上面有写字什么 engine oil 有没有？engine oil 是很多人这个英文会搞错哈。那个汽油的汽油是 fuel 燃料。然后呢，机油的话是 oil。是 engine oil 呢是机油。engine fuel 的话是底下的第5油汽油。汽油。好，那一样，我们把这机油油尺拉起来。直接把它拉起来哦。对，先拉起来一看，这时候看起来哇，好干净哈。这可是有点油在这。对，有一点哈。好，这次拔起来不算哦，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呢，你要先擦干净。要把它擦干净。对，擦干净之后呢，最好拿这种比较不会掉屑的纸哈。擦干净之后呢，在引擎熄火的状态之下，让油全部流到底下油底壳才精准来插回去。插回去有一个圆圆的。对，插回去之后呢，一定要这个钮插到底，到底哦，到底。有开声到底之后呢，再拔起来。拔起来。看一次。你看，像这一台油，果然车主没有认真看，这个机油过多啦，你看。这样是过多。到这个位置过多一般我们看这个 L 跟 H 嘛，就是 low 跟 high， 对不对？好，一般来讲 low 跟 high 中间这一段呢，约 OK 的。对，约莫是1公升的油量。那我会建议了一般如果说你刚换完机油的话呢，最好是比 high 再低一点点。也就是说呢，约莫7、8成左右。所以也就是我们刚换完，你以为应该要超过 high， 就是在 high 低一点点的地方，差不多7、8成的那个位置。对，不能超过 high， 超过 high 的话呢，会有太多的油气废气会比较浓一点。反而不好。对，那为什么要比这个最 high 低一点点就好呢？因为机油多少还是有点消耗啦，还是留点空间，让它在下次换机油的时候不要低于漏就好了。这机油的部分啦。那如果说哎呀真的有点不够怎么办呢？除了去原厂加之外呢，自己呢可以到卖场去买一下。我刚才讲了嘛那一段不是1公升吗？对。如果说人家拔起来一看，哎呦。比 L 多个一点点而已，表示可能只有0.1、0.2公升嘛，对，表示你还有0.7到0.8公升的油量可以补充空间，对，对啊，那就到卖场买紧急状况卖场一买，打开来之后呢，开这里，这个地方一定要看清楚一定要看清楚
来，这个马古好像阿拉丁神灯有没有？有，这一定要看清楚。好像摸一摸会有谁跑出来一样。对，一般机油呢，除了我刚才讲那纽扣橘色之外呢，一般跟机油有关的 mark 就是这个阿拉丁神灯。这个真的不要不相信。我老爸83岁了，在苗栗，上礼拜还打电话给我。怎么了？哦，我那个水不够，我加到有一个好像一个灯的那个阿拉丁神灯，对不对？水直接倒进去。水倒进去，所以害我上礼拜回去拖车，车引擎就完蛋了。所以一定不要认错哈。通常这个阿拉丁神灯这一个呢，就是补机油的地方。对，像我刚才讲，如果说约莫0.6、0.7，一般这一罐是1公升嘛，你就倒个半瓶下去，再丈量一下，是不是要正常的油位？哦，这样应该就 OK 了哈，剩那一半就留着。对，但我强调啊，这是紧急状况，要不然的话还是到这个车厂给原厂弄比较好。好，这第一油，来第二油再往那边推过去。照理说，引擎在这边嘛，引擎机油嘛，再往那边是变速箱油嘛。哦，来了，变速箱。快买，来，今天探照灯来了哈。哦，探照灯哈，探照灯来了。打灯下去，哇，找半天，底下的确有一根油管哈，这种深夜带不到哈。好，这里面特别强调一下，如果说你的车子是有变速箱的油尺的话了哈，好，在这个位置了，底下那黑黑的哈，如果你有油尺的话，也是一样。好，一样，只是它的头不会是橘色的，好，通常可能是红色的哈，或者呢根本就没有头了哈。那一样拉出来之后也会有这个 H 跟漏，但是变速箱油要特别强调一下，它跟机油是不一样的。不一样啊，今天如果说你有油尺，你要丈量这个变速箱油的话呢，一定要引擎发动的状态。哦，刚刚我们是要引擎停，对，要熄火让油冷一下，对，油全部流到油底壳量才准嘛。对，那变速箱油指的是说引擎在运转的状态，然后呢还要必须呢已经达到工作温度喽。这个状态底下呢，去拔那个变速箱的油尺。所以我们可能开车开一开，然后停路边去检查，是不是？对，要安全的地方停，然后要引擎发动的状态很重要，还要发动引擎。我强调哦，机油是熄火，对。变速箱油是发动的状态哦，去拉起油尺之后，看是不是在正常的一个高度哦，这是很重要的。所以也是在 H 跟 L 的中间。对 ，H 跟 L 中间哈，取得一个中间值。哦，好。那讲半天，我怎么都不把油尺拉起来哈？哎呀，你懂哈？怎么搞的哈？你也尺嘞，你懂？因为现在一些比较新款的车子哈，变速箱油基本上不提供油尺。哦，你可能呢有故障的时候呢，直接亮变速箱灯。然后你可能要到车厂去检查，所以我刚才讲说，如果有油尺的话是这样子丈量，但是不见得是有油尺的。哦，这是第一个，因为现在很多车青黄不接，对，有些车是这样，有些车并不是这样。如果有的话，对，如果有的话，你要量的话，一定要等哈引擎的热起来。对，好，再往那边推，推过去。哦，这边一个黑盖子，黑盖子来啊哈！哦，这个很重要哈，这很重要哈。这个英文叫 brake fluid 哈，刹车液体。哦，好，那就是刹车油杯了哈。这个东西其实我们不一定要打开盖就可以看得到。对，好，这个地方我们看到哈，这里有个 maximum，MAX， 哦 ，minimum。好，这个最高跟最低的一个油位。好，那我们手移开来看一下哦。好 ，OK， 我们看一下。对，在这个地方，上面是 max 嘛，下面是 minimum。对，那也是一样。如果呢它低于 minimum 以下的话呢，那就要特别注意咯。哈，你可能呢有一些漏油的一个情况。为什么强调说呢？它可能是漏油。有人讲说，我不是正常会越来越低吗？对啊。就我刚才前面讲的，机油会越来越少。对，好，只是不能过量。变速箱油如果没有漏的话，也是不会越来越少。刹车油的话，随着你那个刹车来令片越用越薄的时候呢，会有些微的降低。但是任何车都一样，绝对不可能降到 minimum 以下，不可能。对，所以你不要以为可能是刹车皮比较薄了，千万不要误会。也不可能像我们刚刚讲其他地方，也不可能 L 以下。对，不可能过度了。对，如果其实在正常我们经验值了哈，你这刹车油的油杯呢，低的超过一半以下呢，都要严重的怀疑它可能是刹车系统漏油。不正当漏油。那我们物理学过嘛，刹车系统就是一个密闭回路嘛。对，你只要任何一个地方有漏油的话，整个刹车系统力量呢都会耗弱，好危险。对，所以也是一样啦。如果说真的紧急情况发现很低的话呢，去这个材料行买个刹车油把它倒，这个呢就算你倒了溢出来也没关系啦，以安全为重。是哈，宁愿倒到溢出来哈，没有在什么之间，好，宁愿让它满到底就对了。对啦，如果是紧急情况，就把它加到满都没有关系。是。那现在再来讲还有2油嘛，第4油说实在今天还真的没办法示范，因为像这一款车这比较新款的车呢。是哦。Power 油啊，动力方向机辅助啊，它这个已经是改电子式，现在很多新款车都这样子了。对，其实你看这个车也并不是说非常这种100万级的进口车嘛，但比较新款车变成电子辅助，电子辅助的话就没有 Power 油这个事情。如果有的话，就是一个油杯一样 ，maximum 跟 minimum。就一样还是什么油
最后是汽油吗？汽油嘛，那个 engine fuel， 对不对？好了，又来了。对。一开始呢，庞大哥跟我们讲最重要的5油一定要检查清楚哦。那等一下还有3水，重点是还有4代哦，4代哦。其实考我们女生有时候讲不出来，冷气压缩机啊，然后还有什么龟多堆嘞，还有正时皮带。德哥，平常时我们要怎么检查嘞？对啊，一般人会觉得说，我们身上的皮带啊，可能下雨天久没戴会生沟，也是要保养。那车子的皮带要怎么保养？其实车子的皮带基本上不用保养，你只要定时更换。那有些人会觉得说啊，可是最近一直在下雨，有时候皮带会有咻咻咻的声音啊。其实有时候咻咻咻的声音，它不见得是皮带坏掉，你可能喷一点那像 WD-40或是汽车百货有卖这个皮带保养剂，那它会就是把这个等于让它不要这么涩。那基本上皮带就是最好还是2年更换。那或者是你发现皮带可能真的有一些状况的时候啊，譬如说你很久没开车，然后2年更换，或者是你开得太频繁，然后它已经出现像这个镜头会看到，它有龟裂。就一般技师在检查会把它反过来看，有龟裂，然后或者是它这个跳齿，这个一些墩一定闭起啊，就是断掉，这就一定要换，这种钱就不能省。是。那但是有时候咻也不单是皮带的问题，就是有时候我们因为包括这个舵轮啊，然后包括它的张力器啊，它都有可能是噪音源呐。好，那一般来讲，我们刚才有提到有方向机、有压缩机、有发电机，对不对？然后还有什么？还有这个石龟皮带。那到底车上的皮带有几条？那一般来讲啦，至少会有3条到2条。那就像刚刚庞德哥提到的，现在很多新车它的方向机是用这个电动马达辅助，那它就没有对，也不见得少一条，因为通常原本的话，我们就是这个会带到发电机，然后水泵浦，然后这个包括这个方向机都是用这一条，它大条那压缩机呢，因为有时候我们会不开冷气，所以压缩必须要独立的，所以可以切换，所以也它碎掉，但是其实长差不多。那最重要的呢，就是这一条石龟，石龟它是用齿。这个一齿一齿的，因为它要控制这个气门的这个正时，然后控制我们引擎运作的静压爆排，就是正时皮带。但是有些欧洲车它是采用链条的，那所以说它就没有这个。那因为这里面最贵的应该算是这一条。那石龟要特别注意，因为其他的断掉，你可能车还可以开去求救，但石龟如果断掉，你有可能气门被活塞打坏。你规台车就掉车，你像 ending 头顶的派去。我曾经之前有一台车，就是它比较少开，那原厂的使用手册是写4万，其实4万已经算短了，对。那我3万5的时候，我问技师说，我这1季赔多少？因为他有一个1季赔多少，大概什么时候要换？他说4万这样，我使用手册利用某款玩4万，结果很不幸，因为我时间拖太长了，3万6的时候断了。结果还没4万呢。对，但是因为时间久了，超过2年，然后就啪的一声，对，然后整个气门就打歪了。所以这个部分是必须要小心的。本来换一条没多少钱的，就整个都 engine 打坏了，然后就开几啊万啊，扣零几千块啊，用了。所以平常要检查哈，有没有让它皲裂，有没有让它过度硬化，这都是基本的哦。对。我刚刚一开始就讲了5油，然后又讲了4代，这些都是很重要。而且呢，检查的方式已经教了大家，重点就来喽，3水要考廖文婷是不是？我知道。雨刷水，另外2水我们在。好，其实这个汽车里面有很多的水在里面啊。其实我们一般来说的话，雨刷水到底对一台车子重不重要？我真的是一个大问号就大不了不刷嘛。对啊，其实有时候说起来也是这样啊，大不了就不要刷嘛，对不对？它只是不方便而已，对整个车子的运行其实没有很大的这个影响力。所以你可以看到雨刷水上面的盖子呢，就不会是刚刚庞德哥说的。我们来认一下哈。不是黄色的，也或者不是红色、橘色，它是灰色。对，为什么？它在整个引擎里你看得到所有盖子的颜色，其实都是有设计，所以它不是非常重要的话，它就是一个比较不起眼的颜色，不是那么鲜明的颜色。对，但是有一个东西呢，就是非常重要的，就是什么呢？水箱水。水箱水的话，它就会用什么呢？特别的颜色来标志。以这台车，你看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好，它是用什么？黄色。那这个呢是一个副水箱，也就是说，我一般来说的话，添加跟检查可以从这边，因为它是一个什么？跟刚刚庞德哥说的这个刹车油壶一样，它是一个透明的，你可以从旁边可以知道它的那个容量有多少。Minima、Maxima， 对，它一样也有这样。
X 嘛。对，那一般来说呢，当然我们在保养的时候呢，你看哈，我们随便拿一张纸可以看到它真正的颜色会是什么。真正，哎呦，打开来了看，大概有点绿色，对不对？是哎，水香水大部分都有绿色的原因，绿油。对，是什么呢？因为它加了什么水香精嘛。水香。对，我们在说一般来说的话，我们刚刚提到这2个水到底要不要加？以这个水香来说的话，水香精有很多的作用，在节目中已经说过。对，其实最重要的呢，它不外乎是有一些润滑、防锈、防冻的这个功能。那这一个呢，所以还是非常需要加水香精，不能只加水而已。你会建议要加水香精？它是一定要加，一定要加。对，那为什么一定要加？因为你可以看看它走的路线，一直到前面水香，它有很多金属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是水香哈，黄色的副水香，然后再来副水香，然后这个是水香精加的地方，然后前面就是那个管线哈，这样一路通过来，然后到引擎里面去进入引擎里面加热，然后再到这个引擎的前面风扇去散热。前面就是风扇区。对，那所以它在保护的时候，是进去的时候，它会有一个泵浦，它就需要润滑嘛。对，那在整个水箱的水路上，因为它很窄小，所以它需要什么防锈的嘛。对，然后再来在冬天的时候，像最近合欢山又下雪了。对呀。对，它就要有一些防冻，不然的话水热胀冷缩，它就会把一些东西挤坏掉。对，那在这个地方的话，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雨刷水到底要不要加雨刷精呢？对耶。其实我觉得这个见仁见智啊。以我自己其实我自己大概不太加这个雨刷精。为什么？所以庞德哥每次都看到我的雨刷的这个水箱里面都是什么呢？黑黑的，就像你就太高了，对，就是长霉菌啊什么的。其实它如果你加了雨刷精进去的话，它可能这个微生物的生成都比较少一点，它看起来也会比较干净一点。那以前我都不加，所以它就很容易产生这样子杂垢在里面。对，所以这些，如果你爱护一台车子的话，其实是可以去检查。能加就把它加啦。对，那再来的话，我们来看看，其实有一个东西，我觉得是一般人需要去注意的，就是我们讲到雨刷。好。一般来说，其实雨刷的更换都是非常的简单我们随便找一支来看。你不会要考我了吧？不用考啊，因为它只要这样一拉，对，它就下来，它就一个钩子嘛。其实你就直接套上去，顺着上去，对，一伸。那像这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原厂雨刷是属于支架式的雨刷那我们之前常说到这种无支架式的加压雨刷，对像这个是另外一台车，这个是CRV 用的，或者一些欧洲车会用的这个雨刷，它大部分用无骨加压式的它就变成要特规。一般来说，我们只要说这个尺寸我们一般买这个雨刷，只要它尺寸一样呢，我们就换上去，然后大概就可以刷了。但是如果像现在车子在这个挡风玻璃的曲面做的很不一样的时候，它需要的可能就是特规的。特规是特规的意思，就是说你特殊曲面，对你不能去买别的地方的这个一般我们说的通用型需要说24寸的这个雨刷，我们一般到材料行去买24寸的雨刷，你装上去可能是没办法使用的。为什么？因为它的曲度不一样。你可以看到这一支雨刷它的曲度就在那里。这样子。对，它在这2个角的地方特别的弯，对，特别的弯，所以这就是说它是特殊车使用，包括一些欧洲车设计。对，国产车如果它的母厂是欧洲设计的话，它也会有这样子的设计。所以现在雨刷变得比较有特规的方式。那你在挑雨刷的时候就要特别注意到这一个。那当然最好是怎样？你在购买的时候，你可以请问这个店家说，我这个装得上去，装不上去？我是哪一款车？对，然后这一支可不可以适合我的车？没错。你要告诉我们嘛，对不对？对，所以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挑到一个可以有正常工作的一个雨刷。对，这样子我突然间唤醒我的记忆了啦。我刚刚打开了这个看，其实还有一个水耶，电瓶水。电瓶水，我请老梅哥来跟我说一下，电瓶水好像现在的人比较没有去检查，因为有些车真的是太新太进步到它也没有什么电瓶水。哇，你带了什么东西啊？救命线是不是？好，所以电瓶很重要。那我们平常时电瓶如果它已经没有要换电瓶水这个问题的话，我要怎么检查呢？一般来说的话，通常现在不用保养的电池都是看它的寿命了。那除了新车
配的那颗电池可能寿命稍微长一点。接下来你在外面继续行驶它的时候，通常我们大概在2年左右。如果你到了保养厂去保养，请他可以用电瓶的试验器去帮你做电瓶的测试。它经过仪表来做测试是一个比较准确的一个事情。那如果说你希望说自己做 DIY 的电池更换的话，那一般来讲，在整部车里面会有一个红色标记的，通常都是正极。它这边有一个正的符号，对，它写得好清楚，就画一个加在这里，正极。对，那你在拆电池的时候，第一个先把负极拆掉。来，大家赶快做笔记了哈，要拆电池要先拆负极。对，负极拆完之后，再把正极的部分，这个壳子打开就可以看到正极，再拆这个正极。对，然后再把正极拔起来，然后换上你要换的电池。那通常电池一定是按照这个原车它配有的规格，因为你买太大，你也不可能塞得进去，所以它一定是符合这个规格的电池。那装回去的时候呢，第一个，你刚才是从负极先拆的，接下来你就要从正极先装回去。先装正极。正极装回去之后，固定好了，没问题了，才去把负极装回去。拆的时候先负再正装的时候先正再负哈。对，没有错。好像没有很难记得起来哈。那很多人常常掉下或真的没电了掉进路边啊，救命线要派上用场。OK， 是。我要怎么用嘞？救命线真的好大一个，我觉得救命线大家也稍微把它记一下，对不对？因为它接的顺序也要注意哦。是，一般来讲的话，一定是一样正负2条线嘛。那正是下地斗。这个其实你只要对好就好了，因为它一定是一黑一红了。一般来你觉得它不需要再去特别做记号。那你通常如果说你的车子已经没有电了，2种可能，一种可能是你拿了一个电池，你要用一个电池来接它。对。这个我暂时先放这里。好。假设你是用电池来接的时候，原则上还是第一个，先把你的。像你要接电瓶一样，先把你的正极先接上去。打开所以是先接正极哦。对。把它夹上去，没有很难，就是夹上去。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地方？没有，你只要确实的夹好。确实的夹好。确实夹好。很简单呢，就是这样打开让它咬合面就整个咬住啊。那都是咬好啊。确实的把它夹好。夹好了哈，正极我们夹好了。对，然后正极夹好的时候，拿着你的正极。对，正极红线的后面。电池的正极。接我们有电的那个电池的正极，很简单啊，红色那一颗嘛，接红色的。好，你的那个要供电方就在这里哈，正极接正极。那因为这个是我们为了要安全，所以有套子。事实上，你到时候是应该把套子拿掉。套子拿掉哈，我们现在做示范。对，然后接下来你把负极接上去。负极哈，很简单，还是很确实，把它咬住哈，负极整个咬住。好，那另外一头呢，就是接到供电方的负极去哈。对，那一样把它接。你如果要做的话，那套子要拿起来，我们是示范，所以套子先抬着。那这样接好之后，你就可以走到车子里面去尝试发动。一般来讲是这样，但是也有另外一种情况是说，你没有这个东西，你可能找了一部计程车，或者是你找了朋友的车，或者是你家里的另外一部车，你要去接它。对。接的方式基本上是一样的。接的方式一样。正极、负极的次序不要搞错了。次序不要错。那如果说你现在要用车子来发动车子的话，第一个你的另外那部车应该是要发动着。因为。如果说我们不是接电瓶，我们是接另外一台车的话，另外一台车是发动的状态下，你去接它。然后发动那部车之外呢，你还要把那部车的灯打开。内部车灯是哦。因为你把那部车的灯打开的时候，它会因为自己内部的设定，让引擎的转速稍微高一点点。那这样子发电机的发电量会比较足。那这个时候你来接你想发动的那部车。电力可能会比较好一点就是马上立刻电带给他，然后你就马上有电了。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有些人他可能会去买这个旧车的这个线，我们讲叫急救线。急救线可能要注意就是它会有粗细的分别。还是要挑。像这一个，如果镜头拍得到的话，它的里面的铜蕊其实是很粗的。对，那我这边有带一个铜蕊很细，比较细的哈，有差吗？每个细的好还是粗的好？当然一定是要粗的，要粗的哈，那个电才会来的比较多。你像它这个铜蕊非常细的，你可以看到，这我们俗称叫黑心线。它看起来很粗，看起来跟这个东西不会有太大的差异。可是它里面的铜蕊非常的小。
对耶，你看这个这么小，不能丢。这个铜蕊非常的细，那它的铜蕊反而非常粗的。来看这个。那这种状况会造成什么结果呢？像有些比如说比较多缸的，比如说它是6缸的、8缸的，甚至12缸的车子，你太细的铜蕊的旧车线，可能根本没办法发动那部车子，因为它瞬间需要的电流非常高。要粗的才有达到那个效果。细的你可能发一次发不起来，发第2次你就会发现这个线非常的烫。很像我们一般要电线走火的意思一样。咦，那很危险。对，所以不要以为这样接电没事。所以买旧车线的时候，可能还是要看清楚，它里面内部的这个铜蕊的粗细，会决定你这条线是不是真的能够帮助你。所以这真的很重要。挑的时候可以直接跟业者讲，打开来看是不是？对，我们就看越粗越好了哈，知道怎么买了哈。那休息一下，等下回来看看那个车子还有一气常常掉起来，就是轮胎出问题。轮胎出问题，等下现场直接教你换备胎，马上回来。